现在就是突然间大力提倡国学，其实我觉得也是这个问题嘛，因为原来那个意识形态你很难解释太多的问题，是吧？何况中国现在经济搞成这个样子的话，你包括最近什么南大北大的那些马克思主义学会的那些真正关心工人的人，就见一个抓一个，这个你还怎么讲马克思主义嘛？这都是非常滑稽的事情。严格的说，你比谁都反马克思主义。全世界的工人都可以组织工会，就中国不行。一些学生想组织工会，马上就抓起来，而且这些人都还是学马克思主义的。你说你信仰马克思主义，这从何谈起呢？我觉得现在宣传的也并不是让大家信马克思主义，这让大家宣传的就是专制好办事，民主容易乱。可是专制好办事，民主容易乱，这个说法，老实说，我觉得也不是一点道理都没有。但那能成为宗教吗？专制容易办事，民主容易乱，但是凭什么是你专制，不是我专制呢？Marxism was associated with the Soviet Union and Maoist China and other so-called communist systems. But, you know, Marx would have turned over in his grave to see what they were doing. They were radically anti-Marxist, radically.